话呢，我会先跟各位说明一下这门课程啊。第一个，这门课程实际上是我众多课程的其中一部分。也就是说呢，前面大家如果学过 VBA 的话，就是这个课程。那 VBA 呢，有个进阶，它可能会延伸到资料库，然后再来的话，跟那个视觉化，跟那个枢纽分析表做衔接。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现在这个课就是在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那当然，你未来还可以再跟什么课衔接呢？比如说像如果你将来希望拿 Python 来架设网站的话，其实也是 OK 的。或者还有其他，我刚刚提过像机器学习、深度学习或物联网或等等的 AI 人工智慧，其实都跟 Python 很有关联性。因为现在用最多的还是用 Python。你说用 Java 也可以，可是问题一般的习惯其实 Java 写起来还是太多的步骤，而且写起来的话花的力气也太大了。那目前来说Python 写的人多，然后资源的也非常广泛，很多东西呢，其实甚至你根本不用花很大的力气，主要是说你要学会 Python 怎么使用。那会有很多模组是人家写好的，你最主要是你要学会如何去拿别人的模组来做一些事情，比如说什么呢？像现在蛮流行像什么语音辨识如果你不会写语音辨识怎么办？其实已经有人写好语音辨识了，那你只需要什么？第一个，如何引用这个语音辨识的模组；第二个的话呢，你要丢一个语音的片段给他；第三个呢，他会回传告诉你说这个语音里面的那个文字是什么，他就会返还一串文字给你，那你就把那个文字做一些什么处置就可以了。甚至呢，这些东西 Google 都有了。已经都写好，你只要学会了。我刚刚讲，你要有个录音设备，然后把那个录音设备，或者是说一个已经录好的声音档传给他，他会帮你把那个里面的文字给你。OK，诸如此类的，甚至还可以帮你再发音念出来，像那个 Google 里面有一个专门就帮你这个讲出来的。那其他还有像一些 Python 的认证，像底下还有一个基础程式设计。或者是一个网页资料截取与分析这两张证照，那这两张证照我都有考过。OK，那你说证照主要的用途啦，其实如果像你们要去求职的话啦，如果你完全没有经验的人，至少有一些佐证，我想应该或多或少有一定的帮助至少是一个客观的标准。OK 这个是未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所以这个会大家有个清单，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到那个云端白板，我有把那个七个课程的细节跟各位列在上，你可以再上去找一下。那如果你要找接下来的话，我大概介绍一下我自己然后等一下参考书目课程简介一下。那如果你要找到我 Google 吴老师的关键字，我大概前几个前三个好像都跟我有关，一个部落格，我的 YouTube 频道，还有我的论坛。OK 然后因为我长期有分享一些程式设计相关的教学，而且其实还蛮大方的，好像刚刚各位看到那些东西都无偿的让大家可以学习啦。主要其实一方面是自己整理，另外一方面我觉得这也是值得推广。OK，因为大家如果都会的话，我相信台湾真的是很棒的一个地方这其实像这一次发生的事情，看说哇，其实，有些地方真的反应速度真的是让人家觉得刮目相看。OK，好，那再来为什么要学习 Python？其实我是在不知道哪个地方找到的，它这个概念还蛮简单的，就 A B C D E 都跟 Python 有点关系。第一个 AI，AI 如果你要开发 AI 人工智慧的工具的话，第一个一定会想到 Python。OK，B 的话 Big Data，Big Data 呢，第一个也会想到用 Python 来查取 Big Data 的资料，然后做后续的资料处理。C 的话就 Cloud 云端，云端的话，第一个也会想到 Python。其实你会发现 Google 很多云端也是用 Python 写的，背后的语言。OK，还有呢，人脸辨识，或者相关辨识啦。我刚刚讲不只是人脸辨识，现在还有到什么呢？各种的辨识，比如说声音的辨识。或者是说像车牌辨识，停车场现在用的非常广泛嘛，诸如此类的相关的这种辨识，会有一些相关的设备，背后的语言也是用什么？用 Python 写的。还有像电动车，哇，现在一个很夯的，现在很多车子慢慢都改成电动的。那其实背后呢，你需要很多的程式撰写，因为你这台车呢要能够开得
在他的那个道路上面不要发生事情的话，背后其实也需要写一些。而且另外电动车啊，跟现在的传统汽车一个很大的差别就是说可程式化，也就是说你可以自己去写一点东西去控制它。OK 哈，所以其实相对就有点像那个传统手机跟智慧型手机的差别。哦，现在传统手机应该没人在用了。OK， 而且呢，现在慢慢已经忘记其实手机本身打电话功能了，因为其实它已经不再是单单只是打电话功能了。OK 哈，好，所以这个都是新科技所带来的新的机会。那也就是如果你可以把 Python 这个语言学好的话，其实呢，未来的机会哦，我觉得应该是非常非常的多啦。我想你会这些东西，说真的，第一个你不用担心你找不到工作。OK。哦，你只是担心什么？你只担心说你可能未来要去哪一家公司上班，好、哦、比较 OK。所以我遇到很多像会写这种相关程式的一些朋友哦，哎，我发现他们的这个好像发展的都还蛮好的。OK， 好、哦，所以这个刚刚跟各位说明一下。那我的一些相关简历啦，哈、哦，简历的话，大概我刚好提过哦 ，Google 关键字吧，哈、哦，然后我的部落格 YouTube， 然后之前的话，我曾经在电脑资讯公司担任执行长5年的经验，而且公司也曾经获奖，哦，杰出创经济部的那个金风奖啊、哦，然后目前哈、哦、在资讯公司担任顾问工作 ，OK， 然后也在学校啦、啊。在推广部哈担任一些这个授课哈 ，OK， 那其他还有像内部训练，像统一证券、像全球人寿、中国人寿啊等等的一些相关单位。那我发现真的现在很多企业这个金融相关产业哈都非常需要这些东西，而且他们本来不会，可是现在被要求一定要会。如果你不会的话，哇，那将来你要处理一些资料，这一定很大的问题。那最近。在中央资工系也开了2门课，就刚刚给各位看的哦。然后在自强也拿了那个最佳人气讲师，然后之前106年拿了那个教学卓越贡献，文大给我那个趋势先锋奖 ，OK。然后我的证照的话呢，目前大概应该超过30张的证照。最近的话呢，哈，我有拿到了刚跟各位讲的这2张证照，就是 Python 的基本程式设计跟那个。网页截取与分析这有点像那个网络爬虫嘛，就是如何从网络上捞资料这部分，我还蛮推荐各位可以把这个当练功的。如果你不知道要拿这个 Python 做什么的话，哎，也许你干脆就拿证照当成是一个练习的机会，然后顺便呢也拿到证照，我觉得也不无是一个方向哦。那这个是他颁发给我的证书哦，他会有个 license， 后面会有盖章，然后有人签名。然后说拿到了，你说这个底下讲到了啊，它底下会有一些相关讯息，我跟你讲说你是拿到这个 Python 的相关证照，然后也在文大那边也开课了啊。那最大我觉得蛮有成就感是说，这整班的同学去参加报名考试全部通过，这感觉其实还蛮让人，而且这些同学大部分呢本来都没有程式背景，而且哦学的其实还蛮开心的哦。好。那这我的频道，我的频道目前订阅人数已经快要超过30000了。OK， 好，然后其他的话还有曾经帮那个证照中心啊当啊这个咨询的委员。OK， 好，然后这个我们上课用书啦。不过、哦、这个至于上课用书，我这边最简单就是这个 Python 的初学特训班这本书。哦、然后还有什么 Python 的自动化的乐趣，这两本蛮推荐。不过我是跟各位讲啊、哦，因为Python 的这种用书哦，其实写的每一本都不太一样，而且哈、哦、用开发工具哦，我是觉得也太琐碎了。你要你照书来要把 Python 学好哦，真的是一件蛮困难的事情。所以我用的方式可能跟书上不太一样哦。OK， 我会有自己一套方法。那如果我说这一套方法，当然如果你觉得你想要再调整，其实也 OK。什么方法最好？就是你觉得自己觉得最舒服的方法就是好方法，没有人说一定要用哪一种方法哦。所以我在这个领域里面哈，我强烈建议各位哈，有自己独立判断思考的那种能力，不要说死记哦，死背哦。而且程式也不是只有唯一一种的写法哦，可能
解决一个问题哈，可以有很多种写法。OK， 那为什么会用 Python？ 为什么你不用 Java 啊？不用 VBA？ 不用 C++ 或者其他语言？其实跟各位讲啊 ，Python 真的写起来哦，非常的简单，关键。不过啊，跟各位讲，这个所谓的简单是跟前面这几种语言比较，它真的变得非常简单，而且变得非常优雅，变得非常明确，而且用在像那个。 大数据的处理上面真的非常的好用。OK， 那你说，那是不是可以取代像 VBA？ 其实跟各位讲哦，有的时候它两者之间不是互相取代，而是应该互相协同、应该互相合作的角色哦。为什么这样讲哦？因为呢，在 Excel 里面，其实 VBA 是直接的，也就是你如果要直接处理。 Excel 上面的资料的话，写 VBA 应该是最快，为什么？打开就可以写了嘛。你干嘛没事然后开一个 Python， 然后呢去引用一些模组，然后呢再去存取 Excel， 存取完之后呢还要再把它存回去。那你用 VBA 直接弄就好了。OK， 所以哦，他们之间的关系并不是互相取代哦，而是应该怎么互相协同应用才对。OK， 这个是大概跟各位讲一下哦。所以呢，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哦。 那今天至少我们的目标就是建制 Python 的开发环境，单元一，单元二的话呢，就是基本的语法，可能我们会写到基本语法，还有所谓的结构控制。OK， 那结构控制指的是什么呢？就是那个逻辑啦 ，if 啊，如果你有写过那个 VBA 至少的一重逻辑，两重逻辑的话呢，在 VBA 里面有个 else， 那在 Python 里面呢也是叫 else。 其实他们很多地方都一样，只是说他的写的方法不太一样啊，所以这个我们就是大概了解啊。再来的话回圈，回圈的话呢，在 VBA 里面也有回圈，我们用最多就 for 回圈，在 Python 里面有没有也有 for 回圈，不过呢在 VBA 里面呢其实也有叫 do while 回圈，那 Python 也有 while 回圈，其实两边是相通的 ，OK 哈。另外还有所谓的自定函数。 在 VBA 里面叫 function， 这边的话它换一个名称它叫 def，define 吧 ，OK， def 后面一个名称小括弧，至于怎么写，后面我会跟各位做详细说明。然后呢，再来就是串列跟字典。那什么叫串列哦？其实这个蛮抽象的，不过如果你用什么，你用那个 Excel 来想象的话其实 Excel 打开嘛，上面不是。 有一整栏都是格子嘛，你可以想象中，其实它就是什么一个串列。那字典是什么？字典就是有点像两个栏位，它就两栏。字典嘛，一个是什么？一个是比如中文，一个是英文 ，OK 那这怎么使用？我们后面会跟各位做说明。然后还有档案处理比如开档、关档、存档等等的资料库处理，这个是入门的部分。第一阶段，第二阶段的话呢，我们就在。 向前推，也许大概到第5周吧，5周以后的话，然后就会有开放资料的处理呀，然后云端的资料处理，然后网页资料怎么去爬网络上面的资料做一些网络爬虫的练习，然后呢，其他的话还有怎么去处理，在 Python 里面呢处理 Excel 试算表的资料，甚至的话你可以再去连其他的资料库啦，不过后面这几个哦，可能要看我们实际上进度。 还有什么视觉化报表？怎么利用 Python 呢？帮我们画出一些图表 ，OK 哈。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就要开始来有关那个建立那个Python 的开发环境。这个地方第一步我刚刚有跟各位讲过，就是使用这个懒人包。所以这两个呢，请各位先帮我下载，并且解压缩。解压缩完之后的话，就可以看到两个资料夹。 OK， 然后呢，不可以有多一层目录哦。所以我刚刚不是按右键解压缩之后哦，它会多一个目录哦，你要把它删掉，不然的话，它会变成说，在这个目录里面又多一个目录了。OK， 应该比较正确的这个结果应该想长这样哦，给各位看一下，应该是你直接打开，它就是直接这样，而不会说打开又一个目录，那就是不对的哦。OK， 可能等下要注意一下啊，如果你多一层目录怎么办？那你就把那个。 这个里面东西把它搬到那个单一目录就好，不要多一层哦。第二个是什么？这个是刚刚解的哈。第二个是这个 ，OK， 所以会有两个哈，这个跟这个
那从哪边解啊？你看 ZIP 这个解出来就解到这里，应该没问题吧？哦，解压缩这是懒人包啊。回到家以后啊，你如果在家里要练习的话，也是用同样的方法。好，那再来的话，你想说啊，老师，那我已经解出来，我怎么使用懒人包？非常简单，请你呢打开 D 碟，直接执行这一个就可以了。 打开来，哎，按执行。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哦就把它 run 起来。不过哦，后面可能还在做一些相关设定哦，你们先不要去待会会跟各位讲怎么去设定。那开起来之后，他问你第一个问题 ，workspace， 这个所谓 workspace 意思说你将来你写的那个相关的程式啦，你的专案哦要放在。 哪个地方？所谓的工作区啦。那我建议各位啊，你不要放在 C 碟，一样的问题。 C 碟的话，下一次你来它又还原了。所以哦，请各位记得哦，这个 C 哈，请你把它改成 D 哈。然后后面的话呢，干脆哈，你就把它改成什么？改成这个不要，就是在 D 碟底下的这个资料夹，资料夹名称叫什么？不要叫 Eclipse 啊，叫 Python 啊。也许这边的话就是叫 PHTON 这样，就是我在 D 碟底下建了一个资料夹，放什么呢？将来我练习的所有的专案都放这里。啊，如果你将来要备份的话，你就把这个目录从 D 碟备份到你的随身碟，这样子就可以，哎，两边回到家也可以练习一样的东西，重复再练习一遍。OK 哦，所以按一个 Launch， 这个就开起来了。好，请各位哈试一下。 把刚刚的第一个动作先完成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OK， 来切一下哈。那其实对各位来说啦，哈，又是一个新的开始。OK， 不过我尽量呢，把你们可能会遇到的挫折的地方哦，先让大家可以比较快的先略过吧。好，然后呢，先学会怎么样开始撰写 Python。 OK， 好，然后至少呢，我觉得是一种很愉快的经验，而不是说你处处撞墙、处处碰壁。那当然，你会学得很痛苦啊。就像程式语言，真的啊，我是感觉哈，有人可以带着你啊，走过那种前面比较不是那么好走的那一段路啊，真的还蛮重要的。OK， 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哈，待会我们再来看一下。你先把那个懒人包，先解出来 ，OK。